欧洲议会周四通过涉台报告，大肆鼓吹升级所谓欧台关系。全国人大外事委员会、全国政协外事委员会、外交部、国台办、中国驻欧盟使团相继表达严正谴责和坚决反对，指责该报告将严重损害中欧关系的政治互信和相互交往基础。所谓欧盟与台湾政治关系与合作报告提出，台湾是欧盟在印太地区的所谓重要伙伴和民主盟友。欧盟台湾双边投资协定是未来合作的核心特征，以及欧盟必须采取更多措施解决台海紧张关系，并保护台湾民主。欧洲议会声称，将在欧盟一个中国政策的指导下，与台湾建立更密切的关系，同时就台海两岸的持续紧张局势发出警告。报告还建议将欧洲驻台经贸办事处更名为所谓欧盟驻台湾办事处。德国媒体援引报告起草人瑞典籍欧洲议员魏莫斯的话宣称，欧洲议会关于所谓欧台关系的首份报告表明，欧盟准备升级与台湾的关系。观察指出，从欧盟的角度来说，台湾牌成为人权牌之后，又一用来遏制中国的手段。欧洲议会本身就是一个虚幻的架构啊，它没有实质性的一个政府的机制在那边，所以他通过的这样的一个报告，纯粹就是要干涉中国内政。对于欧洲议会的列行，全国人大外事委员会、全国政协外事委员会、外交部、国台办、中国驻欧盟使团周四罕见连续发表讲话或声明进行严厉谴责，敦促欧盟有关机构谨言慎行，不要随风起舞，不要玩火，不以任何形式损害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不向台独分裂势力发出错误信号，恪守一个中国原则。欧洲议会应立即停止损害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的言行，停止挑衅和对抗。我们正告有关方面，不要低估中国人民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坚强决心、坚定意志、强大能力。观察指出，中方大阵仗严正表态，是向外界传递清晰的政治信号。台湾问题攸关中国核心利益，中国在涉台问题上绝不会妥协和让步，而台当局勾连外部势力谋独，注定失败。值得关注的是，相较以往，台当局与欧洲一些小国的交往日趋密切。为了增加与大陆对抗的筹码，蔡英文和民进党正处心积虑营造欧洲挺台的氛围。台外事部门负责人吴钊燮将在近期窜访斯洛伐克和捷克。对此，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在周五的记者会上表示，中方坚决反对建交国同台湾地区开展任何形式的官方往来，并正密切关注有关人员窜访动向。汪文斌重申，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中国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决心坚定不移。我们将采取正当和必要措施，坚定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任何人都不要对此心存幻想。欧洲一而再再而三的不听从中国政府的劝告和警告，干涉中国的内政，干涉台湾事务，那么最后只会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我相信中国政府一定会采取一些坚定的反制措施，不仅要抗议，而且要对欧洲议会主张推动所谓的欧洲和台湾政治关系发展的一些议员做出严厉的制裁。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您好，欧洲议会以压倒性高票通过所谓欧盟台湾政治关系与合作报告，呼吁欧盟全面提升与台湾的关系，您对此如何解读呢？在我的印象中，这是欧洲议会破天荒的以决议案的方式干涉中国内政，介入台湾事务，而且是全面性的干预与介入，包括政治上鼓励欧盟及会员国与台湾进行最高层级的官方互动，经济上要求欧盟启动与台湾的投资协定谈判，军事上指责中国大陆军机的绕台巡航，以及在外事领域支持台湾以观察员身份全面加入所有的国际组织等等。而且尤其让人无法容忍的是，欧洲议会还要求欧盟执委会将目前的欧盟派驻台北的经贸办事处更名为欧盟驻台湾办事处。众所周知，连当今的世界头号霸主美国都不得不有所顾忌，不敢在台湾问题上表现得如此极端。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欧洲议会为什么还会通过这样一份非常偏激、非常极端的报告呢？我个人认为，
这背后的重要原因之一，恰恰就是因为欧洲议会通过的类似决议和报告往往不具有法律效力，对欧盟并没有约束力，欧盟完全可以置之不理。也就是说，欧洲议会通过这份报告的主要用意，其实是为了表达自己的政治立场，甚至是发泄自己的政治情绪。所以正是因为不用负责任，而且又能搏出位，他们才会放纵自己的性子，往极端方向狂奔。然而，欧洲议会在台湾问题上的暴走狂奔，势必会引起中方的强烈反弹，进一步破坏中欧关系的大氛围，并对接下来的中欧关系带来难以修复的创伤。同时，由于欧洲议会的极端行为已经把自己逼进了死胡同，使得自己在中欧关系上已经很难有转圜的空间，这就势必会让接下来的中欧全面投资协定过关的希望变得更加渺茫。那么这也就意味着，我们还真不能够忽视了欧洲议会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负面影响。那对于岛内民进党当局发表声明，对欧洲议会通过有台报告表示高度欢迎与诚挚感谢，并深信该报告将为未来台湾与欧盟提升双边关系奠定新的里程碑一事，你又是如何看？我认为这份欧盟台湾政治关系与合作报告的出台，以及中欧关系走到今天这样一种地步，的确是蔡英文当局处心积虑挑拨离间与挖墙脚的结果。而在成功地巩固了跟美日等国家的关系之后，蔡英文当局又把目光盯上了欧盟。这个一是因为欧盟长期以来跟中国大陆的关系相当友好，蔡英文当局认为离间中欧关系对中国大陆的伤害是最大的；二是因为欧洲本来就是西方意识形态的发源地，蔡英文当局认为容易获得他们的同情与认同；三是因为欧盟内部有着27个成员国，一旦把欧盟拖进了台海局势的浑水当中，将会在世界范围内形成所谓的羊群效应。而在撬动欧盟方面，蔡英文当局也的确是想出了不少旁门左道，包括一是避过欧盟的行政部门，直接从欧盟以及欧盟各个成员国的议会下手，因为议会机构在意识形态上往往比较激进，甚至是比较极端的，比较容易上手；二是避过欧盟内部跟中国保持友好关系的德国、法国、意大利等大国，从欧盟中的小国，尤其是中东欧小国着手，因为这些曾经遭受苏联控制的中东欧小国在意识形态上也是比较激进的。这就是近年来立陶宛、捷克与斯洛伐克等国家会表现得相当亲台的原因。三是避过欧盟内各个国家的中央政府，直接跟这些国家地方政府打交道，并且通过经济手段来做敲门砖，因为这样做在政治上相对不太敏感，不太会引起中国大陆的注意。那么值得注意的是，当前在对华政策与台湾问题上，欧盟内的大国与欧盟内的小国，欧洲议会与欧洲行政部门，以及欧洲各国议会与行政部门之间，还有相当多欧盟国家中的中央政府与地方政府之间，都已经出现了裂痕，甚至是出现了分道扬镳的现象。这也就间接证明，蔡英文当局这种鸭子划水式的做法，的确是在一定程度上达到了其不可告人的目的。那对于中国全国人大外事委员会、全国政协外事委员会、外交部、国台办、中国驻欧盟使团纷纷以正式声明或新闻发言的方式谴责了欧洲议会通过的欧盟台湾政治关系与合作报告一事，你又是如何看？确实，针对欧洲议会通过的欧盟台湾政治关系与合作报告，中国5大部门不仅集体发声谴责，而且使用的措辞可谓是空前的严厉。这就说明中方不仅认清了这件事情性质的严重性，而且想要阻止这件事情的后续效应与负面影响进一步扩大。大家知道，70多年以来，台湾的真正后台老板，或者说敢于公开站出来支持台湾的国家只有一个，那就是当今世界头号霸主美国。包括日本在内的其他国家，即使内心里面有这个想法，也不敢公然做出头鸟，只能在私底下暗中支持。而欧洲国家则在台湾问题上
基本上处于了观望状态。假如欧洲议会通过的这份报告真的变成了欧盟的对台政策，那就意味着台湾问题已经有中美之间的问题，进一步扩散为了中欧或者说中国与欧盟27个成员国之间的问题，这将使得台湾问题出现不可逆转的国际化趋势。未来在涉台问题上，中国大陆要面对的将不仅仅是美国，还得被迫多面印证面对欧盟的干预。在这种情况下，中方5大部门罕见同时发声谴责欧洲议会，不仅仅是为了警告欧洲议会，也是为了警告欧盟执行机构，不得将欧洲议会的决议转化为具体的对台政策。只有这样，才能够刹住台湾问题进一步欧盟化，甚至是进一步国际化的歪风邪气。好的，也谢谢刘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